嘈杂，进军广东，兵勇将富强，我为国放英雄之抵抗，结盟刘元德，合兵策划暖房，施展红中韬略，破敌有妙计，创天偏要作弄，无谋破曹山腰山天啊，天啊，任他百万雄师，恭谨使同刘毅，凭那天子长江，定把曹兵水壮，诸葛孔明安心腹之患难，看他奇谋借箭，真果是智勇，无伤，只经传言，说他能了安定啊。忠诚义树前身，好待他前来探访啊啊啊！真艳阳，佢假艳阳，我预料佢用野鸡，实在全无名状。攻心计，女欲谋害我，能行平安。诸葛亮谋早已预防。同野面，竟也无妨逃过。
黄土公向敌野营，借来万千宝身安，为令要将身丧，恭谨道才杀呢我，又幸我认。有良方，明知佢已诈，想起我诚心过。影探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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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参见道督。哦，先生到来，先生请一坐。搞错，恭谨不知大驾光临，请恕我抱病之身，未能恭迎。其位体谅啊！经闻都督你身躯不适，所以特来问候啊！哦，望都督你早服安康啊！先生休闲了，不介的。山人，山人，问道说道，独抱恙，我应求安。小若可梦醒衣裳，窥探敌营感无神迷惘，此身去国病倒也是平常。道督忠心与国事未安，上苍庇佑人的模样，天降灾祸。可量捐躯报国，与怪吉祥，小兵又何谁忧伤？却恨曹兵嚣张，我略解其王徐明章。哦，先生快开放，可报你安康。先生爱戴，永记不忘。又似中捐过来，云凡时候。说了啊！周郎佢诈命来来有文章，此际瞒得个别人难瞒了，二月
向我查又何妨都督你笑看新路捉魔掌我望闻闻切保平安为是你六脉的跳和无兵中想必是即无成兵在心房心病折磨神颓丧未觅得杨枝甘露兵无防无可奈心若难求不胜惆怅林中府早晚誓高扬周公瑾揸兵来门诸葛亮可笑他棋差一着未能长破曹兵还险将成功日他便命赐扬先生如何呢望你踏破海角天涯誓将心约来寻觅火都督啊都督欲求心若赐唉只怕天涯海角不亮茫茫啊哈先生那岂不是无得意先生有得意啊不过都督你嘛如何都督啊我看出都督你的病源啊不如同把心药书上上啊都督你道如何啊如此上先生请都督请先生我们书写已成可否交换一同观看好啊好一个一同观看啊如此上都督请了请火哈哈哈哈曹兵需用火同是英雄之见令我偷略包瓦藏呀哎呀我恨空眠他有超人智慧真令我寝食啊难安自己随腰刀少女暗藏刀真令我仰慕先生才识我过奖了一次虽能
了军兵，欲靠前御且待我开方。都读呀，当中十六字，包保若都变回春倘若不灵眼空明，怎么样？愿担声碎错稍带，若方在此，请到读一看啊。欲破曹兵，虽用火攻，万事俱备，只欠东风。万事俱备，只欠东风。哎呀，好好好！先锋对正气如狂，又声扬之金鹿冈。连环船上是坟场，哎呀，我念到隆冬何处有啊东风，我不禁颓然若丧。都督你又何须气馁啊？曹操难面似灾殃，庞统进言他竟上当，连环船阵似平阳，驱逐亚瑟天文痴无东方光，山人自有东方可借。吓，先生能借东风？失礼失礼。哦，令我无限惊讶王，他熟习遁甲奇门才智居之上，先生能呼风唤雨，恭谨敬啊仰飞。好简单，请都督高踏坛台，坐法坐你掀起，三马啊！好啊！你将东风借我万分理想，将东风借早日把色都唱，能助我火攻借帮忙，凭你火威定胆寒。哈他日破曹，你功居首。唉，一念到生灵涂炭，我便最难当。啊，都督啊，
望多多你助我成功。珍重一声你我想都督新人告退了，先生起，都督起，周郎少女藏刀何千娘，且待我安厘赴月，返京上。我把你个空面，你个夜啊刀啊，可知徒使久盼，你休怪我周郎无量，待等你把东风借取，然后便了进工厂，闲台下满布伏兵，谋将你剁为肉酱，我誓在此心腹大患，大丈夫应有狠毒心啊！枪，哈哈，哈哈，哦，我萧孔明啊啊！生死在吾嘅手内，且向你云返啊！经常